大家好，我这几盆石斛兰是三月份的时候栽培的，之前呢也开出了非常多的花朵，栽培的时候呢就是用了这种长效的磨肥，现在呢花败了，长出了非常多的新芽和新根，效果呢是非常明显的。大家看一下这个部位的根系非常多，再看一下这些磨肥，这些磨肥和根系直接接触不会烧根，而且呢这根系也长得非常旺，这两盆呢也冒出了非常多的新芽。石斛兰有一个特点，落叶之后呢是不会长出叶子的，它会从生长点这个节点或者是根部长出新芽，新芽越多开花就越多，所以说呢上盆或者是在养护过程中花败之后啊放一些长效的磨肥，有利于石斛兰的根系生长，因为磨肥含有丰富的磷元素、镁元素和中微量元素，能促进石斛兰根系发达，有利于花芽分化和冒出更多的新芽。不管我们用什么机制来栽培，栽培过程中塞几粒磨肥进去，有利于它长出新根和花芽分化。好了，喜欢石斛兰的花友们，这段时间花败了，我们为了让它下次开花更多，一定要给它充足的养分，有利于促芽。好了，再见。